哟，周杰伦说要听妈妈的话。哎呦，阿母讲爱听老师的话。可是老师说，长大后要听老板的话。不管是谁，都要听医生的话。大家好，欢迎收听今天的《听医生的话》，我是节目主持人李雅媛。我今天呢，为大家邀请到一位中医哦，因为昨天呢，其实我们的来宾哦，就是康健杂志的一位主编，他就在讲说，康健最近有很多中医养生的法子，结果很多听众说，那我们要问中医，马上就为大家变魔术，请来了一位台北市立万芳医院传统医学科的主任黄忠宇黄医师。黄医师好。主持人好，各位朋友大家好。黄医师，其实这个传统中医我们要传统医学科就是中医科嘛。是的。那现在这个每一家的那个讲法不太一样哈。因为我们是觉得说，我们秉持一个传统的传承下来啊，结合现代的医学，所以我们就一样用传统医学这个名称来做这个科的名称，这样子。其实中医也有分科，对不对？也有分伤科、内科什么，是不是你们也有这样子分呢？其实。我们都有分啊，每个医师其实他有各自的专长。其实中医它是一个独立的科，独立的医疗跟西医相比于西医来讲，它是一个自成系统一套医疗，所以各种的医疗模式其实中医都可以做。所以你们是就是怎么讲？我觉得很多听众他们的想法就是，我不管什么疑难杂症，我今天头脚身体都有问题，我就全部都丢给中医师，都能帮我解决。这个观念是不是其实也有一些误差？是不是你们也有一些细的次分科呢？没错，其实以前我们在开玩笑讲中医有弄中医。对啊，弄中啊，下面黑弄这里。对，其实为什么会这样子？因为就是说。我刚刚有提到，就是说中医它是一个独立的，就是独立一个医疗系统。它包含了所有的一个医疗措施，就不像那个早期的中医，最早中医教育最早医疗教育制度是从中医开始的。而且以前中医师是考科举的，在唐朝开始它有科举制度，但那时候中医师是读书人进去念的。你们现在中医也很难考啊，对不对？也是要考好几科嘛，对不对？那现在医师现在全部医学院毕业的时候，包括西医也要念，中医也要念。其实现在中医师比以前辛苦很多了。对啊，真的，中医师真的是也是非常专业的一个工作啊。那我今天要跟这个大家讨论的话题就是中医师治咳嗽，还有治过敏，到底有哪些方法哦？人家都说医先惊低烧了哈。那这句话其实我要主任问一下，就是感冒如果我不看医生，我自己只靠喝水睡觉，我是不是也会好？我们以前学校老师教我们一件事情，就是说，感冒，吃药1个礼拜好，不吃药7天好。那不是一样吗？对啊，所以你其实最主要感冒是要一个休息，体力会有一个自然恢复。但是你如果没有照顾好，中间它如果病程加重的话，那就一定非要靠医师来帮忙了。就是怕说它转成什么重症啊、肺炎啊、下呼吸道感染这样。对，怕一些合并症产生。像中医，很多人治感冒就会去找西医，就觉得中医很慢呐。说要治很久都不会好。那中医治感冒，你们通常这个也是会拖很久吗？要慢慢调养吗？其实中医有一点因为中医的中药它是一个天然物的药材，相对西医来讲，它相对比较没有副作用的产生。可是因为天然物它不是像是一个纯化的东西，所以它的一个药物的那个制备，我们讲说要辨证论治，一定要对症施治。你的症状要能够对准这个药，而且还要看体质，对不对？对，你只要对准这个药，其实药效很快，它不一定会输西药的药效。而且中医有点，它有特别提到一个坏病变病，就是说你的症状一改变以后，你这个药材是要跟着换的，才有办法真正对症。所以换句话说，我如果要去中医治感冒的话，我可能不是去一次就解决了。然后呢，当我的变化出现了，我的这个痰的颜色变啦什么的，然后我要再开始对，就像我们有什么冷咳、热咳之类的，一开始可能你刚感冒，可能喉咙痛啊、烧啊，那属于比较热咳型的，但是用清热的药，可是慢慢清热消炎药过以后，身体体力免疫力也会下降，这个时候我们除了清热以外，我们要一点点滋养的药下去。止痒？对，这滋养滋养，我吓死我，有点止痒，尿尿，对不对？小小的补药下去，这个时候
我想这个就是中医比西医有那个长处的地方。你一点点小小的补药的时候，可是它又不能真的让它变燥，就是有点温补，等于是我们把自己的体力免疫往上拉的时候，它的一个本身的免疫修复会帮助这个疾病疗效会更好。那我可不可以这样理解，就是说西医的话，我就是把你的症状全部都用药压住就好了，然后呢，等你自然痊愈。那中医的话是我在治疗的过程中，我顺便把你的体质调整一下。我们最简单讲法，一般人的观念也是这样，就是说好像西医在治标，中医治本，其实有点类似刚刚主持人这样讲法。中医它是可以那个一边消炎一边就是调养，它是可以一起同时进行的。好，那我们现在就进入我们今天这个主题哦，治咳嗽。其实感冒症状，我们一开始像我自己的经验，我都觉得一开始是喉咙痛，然后就是头痛啊、流鼻水啊，然后才开始上痰，然后咳嗽。可是最麻烦就是咳嗽都不好。那这个咳嗽正常情况之下，感冒的那种咳嗽应该多久要好？感冒的咳嗽，其实我们最简单，刚刚一开始讲说，我们应该1个礼拜左右，感冒应该差不多要痊愈。是连咳嗽吗？对，咳嗽的话就要看它是后来是哪一种咳嗽。单纯中医在讲说五脏六腑令人咳，所有的一个症状，就所有一个器官的，如果说受到影响的话，它都会咳嗽。像我们最简单，我们不是只有肺吗？我一直以为说只有肺受损了才会咳嗽。就像我们说，我们感冒的时候吃一些感冒药，感冒药一般都比较冷的，不管中药西药，它都是属于比较冷性凉性药。冷性凉性药它容易伤到肠胃，伤到肠胃的时候，肠胃不舒服的时候，它容易肠胃不舒服也会生痰。那个痰就会变得湿湿黏黏的、水水的这样子，淡淡就是不要不是那种很浓很黄的。对啊，就有些人咳嗽到后来，为什么那个口水变多，然后痰然后变得这稀稀的，然后可是就是很多红一直痒痒，有时候就尿尿这样子。对，怕是有时肠胃伤到以后，它的一个反而肠胃生痰。我们讲最简单跟那个感冒。不完全是肺的问题的这个咳嗽的话，这是一种点。哦，所以有可能是因为肠胃的关系，对，伤了肠胃了。对，那所以吃感冒药的期间，不管你吃的中药、西药或成药，那是不是我们在吃感冒药，因为它是凉的嘛，我们是不是都要喝一点姜汤啊什么的，来稍微中和一下呢？对，其实我们门诊上有很多患者都来讲说，他感冒他都喝姜汤，因为大家说喝姜汤治感冒，红糖黑姜汤压感冒闷汗，对不对？对啊，问题一点是说，那个姜它是属于热性燥性的东西，那你感冒刚开始发炎的时候是属于热性燥性发炎的时候，你又吃一个热性燥性的东西，你会不会造成你更发炎？那我要提问了，报告，我举手提问，请问一下老师，那如果这样讲的话，那我有的人说淋了雨了，受了凉了，怕感冒，所以就喝浓姜汤配红糖，这个到底行不行？这个比较正确。这个是对的，这个对，就你还没有症状的时候，对，因为它这个时候它受寒嘛，姜它是可以发汗发热的，等于是它把这个受的寒气往外发，这个方法倒是对的。像以前我们当兵的时候，现在年轻人大概比较没有当兵这种经验，像我们当兵的时候，那个下大雨。长官说跑步照样出去跑啊，就淋着雨跑嘛。对，淋着雨跑啊，回来。不过那以前长官蛮照顾我们，淋着雨回来的时候，伙房就一大桶姜汤，跟大家赶快喝一喝，然后去冲澡，就是把汗把它流掉，然后大概都没事。可是，一旦我就已经开始喉咙痛了，我就不能够再靠姜汤来压了。那就不是姜汤的，姜汤这时候下去反而会造成发炎更严重。因为以前还有人跟我讲说，用那个葱白。去泡水，说这样子可以压感冒，这个对不对？这个也是正确的。葱它是一个发汗解表，我们加一点蜂蜜这样子，它就是有一点滋润的作用。那葱的话，我透了一个小秘方，就是说你葱可以滚水滚了以后，葱稍微轻轻拍一下，要葱白，因为葱白它的那个发汗挥发效果会比较好。葱白段，我稍微拍一下，就是让它精油就拿菜刀这样对，精油下去那个就是说已经滚的水，稍微再滚个1分钟2分钟，让它那个精油成分可以出来，这样它可以发汗治感冒，它其实是有帮助的。所以葱白是可以压感冒，确实是我有一点点症状的时候是压得住的，对不对？是可以处理的。可它相对于姜的话，它就不会那么热，不会那么燥。
哦，所以葱比姜要好一点，没那么燥。对，是的。好，所以如果你有一点完全没症状，只是单纯淋了雨的，那你喝姜汤。是。但如果说你已经有一点点症状了，包括一点流鼻水的话，那个一些葱白都会有帮助。是我干脆插2只葱在鼻孔里。直通脑门。好 ，OK， 我跟您开玩笑了啊。那我们接着就要讨论一下啊，那个有的时候感冒别的症状都好了，那就是一个咳嗽咳不完，咳多久会变慢性咳嗽？那会不会造成肺部的伤害？一般我们大概是2个月，大概3周左右就可以称为是属于一个慢性咳嗽。那当然你一直咳，一定对肺部伤害，你至少气管受伤嘛。然后一直咳，像有些咳到那个胸肋这边肋骨酸啊、痛啊，只要肌肉拉伤啊。还有人咳到说会岔流。会啊，因为咳嗽其实是很耗体力的，咳到后来就是身体虚掉了，那他就夜咳更讨厌，对，晚上都没办法好好睡哦。那这个感冒后咳嗽好不了哦，我们先讲说正常情况下，先不讲那个重大疾病哦，正常情况下好不了的原因，跟阿嬷讲的一些说，你咳嗽的时候喝冰水了，或者是吃冰淇淋了、吃橘子了、吃甜食了，到底有没有关系？其实像刚刚我大概几个分类嘛，喝冰水，冰冷的时候肌肉一收缩，它造成那个黏膜一个刺激紧张，一刺激紧张它就一定咳啊。所以那个咳嗽的时候真的不能吃冰的。对，真的是不能吃冰。其实能不能吃水饺，很多人都以为说什么吃中药不能吃什么不能，其实不是这样子。吃中药还可以吃冰的？看情形啊，像很简单，夏天你。讲一个笑话，其实，在中医书上有记载，宋朝一个皇帝啊，因为他因为吃冰，造成他的感冒咳嗽一直不会好，所以用冰水去治病。好，所以这个到底这个吃冰不行，那么吃橘子可以吗？吃甜食有没有关系呢？待会儿呢，我再继续来请教我们今天的来宾是台北市立万芳医院传统医学科的主任黄忠宇黄医师啊。待会儿再回到我们听医生的话节目现场，记得帮我们按赞、订阅、分享。听众朋友，我今天邀请到的是一位知名的中医师哦，万芳医院传统医学科的主任黄忠宇黄医师，今天来跟我们谈2个其实呢是小毛病，但是很讨厌的，一个是咳嗽，一个是过敏啊。那我们刚才其实已经有人在问那个这个外寒内热的咳嗽，我们待会儿再讨论。我先要问的就是，我们刚才讲到说吃冰的确是会让你的咳嗽加剧，那吃橘子可不可以？吃橘子其实一般是属于比较凉性的食物，橘子它也容易过敏，所以它容易生痰，容易咳嗽。可橘子有一点，我之前有提过，很早之前我提过，橘子如果说有时候这种像刚刚那个所谓的那个内干内燥的咳嗽，那橘子它可以滋润、滋阴、养阴。那橘子它容易生痰嘛，那我们就把它烤热。所以我橘子烤热是我把皮扒掉再去烤，没有连皮，因为本身橘子皮它晒干就是所谓的陈皮，陈皮它治咳化痰的。它烤热以后，橘子的精油融到那个橘肉里面，而且橘子热热吃，它的那个凉性就比较退掉。顺便那个喉咙那个干燥的感觉，它会比较好。所以哪一种橘子都可以，什么碰干啊、嗨雷啊，都可以，对不对？最主要就是用它的一个水果的那个滋润的效果配合，因为橘子它的橘皮这一挥发油，它有止咳的效果。黄医师，我问一下，以前我听人家跟我讲说，那个橘子上面不是有白白的丝吗？说那个丝特别好治感冒，真的假的？那个要拿起来，那个晒干煮，那另外做法，它是可以化痰呐。那是化痰的，真的可以化痰的。是真的有在本草书上面有提到，这个是化痰用的。好，所以橘子烤热了可以吃，我需要加点盐吧？不需要啦，不好吃啦。好，所以水果还是好吃为主啦。热橘子哈，那水果另外还有一个治咳的偏方啊，人家就跟我讲，我以前每次咳嗽，因为我们这一行咳嗽就很讨厌，所以就听众跟我们建议说，你就买一颗大梨子，中间把它挖个洞，掐那个什么川贝粉，就中药房买，然后拿去蒸吃，这个有用吗？川贝粉本身贝粉它是化痰的。它是化痰的一个东西，而且它本身对肠胃会有照顾到。梨子它还是比较凉性的东西，所以它就加热加川贝以后，它会比较不会那么凉。
它可以化痰。他刚才说，因为我们就是广播节目主持人这样，经常要用喉咙会比较容易受伤，它要很多滋润的东西。梨子本身它会有滋润作用，它加热喝就跟刚刚那个橘子一样，就是说加热以后，橘子那个寒性凉性会比较退。所以那个加热也是因为梨子太寒凉了。对对对。那我咳嗽的时候，寒凉东西很多啊，白萝卜啊，对不对？高丽菜这些，这可以吃吗？其实不建议，它比较凉性的东西。刚刚有讲，那我也煮熟啊。煮熟，可是它还是属于一个比较凉性，所以你梨子你不会说像白菜萝卜吃那么多吧？OK， 好，了解了啊。好，所以呢，那吃甜食呢？有人跟我讲说，你都咳嗽了，你不要吃甜食上痰。甜食上痰原因最主要，甜食会造成那个肠胃那个消化的刺激。所以它上台是从胃肠上来的。对，然后甜如果说腌制太甜腻的话，黏膜也会受到刺激。所以蜜饯也少了。对对对。好，那民间有一堆止咳的偏方我们就赶快，今天难得黄医师在，我们就请黄医师来帮我们一个一个验证一下啊。所以冰糖炖水梨刚才讲过了，是可以的啊。那怎么样的咳嗽适用？怎么样的咳嗽是不适合用这个冰糖炖水梨？其实你如果说像刚刚有提到说你那咳嗽就是比较那个痰液比较清晰、比较轻的那个，可能就是肠胃比较凉、比较寒。好，这样因为它的水到底还是比较寒的东西。这个时候可能比较不适合，然后冰糖又比较甜，它对肠胃可能会比较有一些刺激受伤。所以清痰的话，不要用糖炖水梨，那浓痰那种比较热的，对，那个用糖炖水梨可以的。不过我有一个建议，就是说，现在的梨子比以前好吃很多，甜很多，有时候不一定需要用到冰糖，因为冰糖刚才讲说太甜的话也容易生痰。那个什么川贝母粉那个要不要？那个可以用。那倒是可以用，它本身对化痰的效果还不蛮好的。我在网络上还看说，你睡前的时候怕咳嗽，你就含一瓢那个蜂蜜含在嘴巴里。可是我就在想，这个蜂蜜含在嘴巴里不会蛀牙吗？这个是一个很大的考量点那如果说你因为睡觉的时候会咳，有时候是那个喉咙一些慢性发炎那种干性的咳嗽的话，那蜂蜜当然有个滋润效果。可是刚刚就讲到，如果说属于比较痰比较多的，它本身它蜂蜜甜的东西，它还是容易生痰所以也许这个效果就不是很好。那另外以前我也是有碰过朋友跟我建议说，你就买一颗柠檬或者是莱姆黄色的那种，好，你把它剖一刀，像鱼骨这样切几刀，然后用热水去冲，加一点蜂蜜，说这个止咳嗽，这个有用吗？这个倒是比较我个人比较没有听说啦。不过这个就是另外蜂蜜。就是润肺而已嘛，润肺嘛然后柠檬它是有点收敛收涩的作用然后那柠檬因为酸性的东西，它比较一些滋养神经的。我还以为是有维他命 C 呢，可是维他命 C 碰热水不就烫死了吗？也是然后另外还有一点，肠胃不好的话不太好用柠檬，它那个柠檬直接刺激胃酸，有时候反而更渴。反而更渴。所以我们就说每一种偏方可能要知道它的为什么这样。好，这个打咩不可以。好，然后再下来，藕粉加生姜加红枣加枸杞。其实藕粉的话，它本身对肠胃照顾蛮好的。是不是狗狗的东西都护肠胃啊？像那个什么秋葵呀、山药啊这种。基本上大概是这个样子啦。那本身藕粉它对肠胃照顾就蛮好，可是你再加个生姜的话，你小心会不会比较热、比较燥？藕也是热的吗？藕粉是凉的。它是凉的，可是说你就说姜的量，看你要自己稍微抓，因为它本身顾肠胃，姜下去也顾肠胃，这个对肠胃比较虚弱、比较虚冷的人，这个是会有这种咳嗽。所以就是如果是那种轻轻的痰的那种，那种可以，燥热的就不行了，对，黄痰就不行了比较不合适。那可乐加热喝，其实可乐原本它是那个，好像据我所了解，它原本是感冒药可乐是感冒药类似中南美洲的一个地区性的药。然后它因为当初的那个欧洲移民到美洲去的时候，要适应那个环境，所以这个东西喝对他们身体有帮助。那因为不好喝嘛，所以慢慢调成现在很好喝的可乐。所以你可乐加热喝，对感冒有帮助。
这个好啊，大家学一下啊，而且这个又取得方便 ，7-Eleven 就有。好，再来问一下啊，这个咳嗽有痰没痰，痰的颜色是青的、黄的、白的，甚至有点淡绿的啊，这个有什么样的意义？其实你一般黄的，就是你只要有颜色的痰，都是有一些发炎的现象。哪里发炎的是肺还是？对，有些肺，像绿色有可能是那个一些慢性的鼻窦有些发炎，鼻涕倒流下来的，有可能是这个原因。它是每个，就是说它只要有颜色的痰，它是有一些发炎现象产生。那这个时候我们就比较热的东西，就是说刚刚说我们生姜那些，可能要考虑用因为你要看那个黄色、绿色痰，它有没有伴带有些带细细的水，就是说细细的鼻涕或细细的痰液。这样的话，它可能热跟寒的比例的问题，那你的用药上面比重可能就要做一个适当的调整。那种轻轻的呢，那是过敏吗？到底是我们怎么分辨说我这个咳嗽是因为我过敏的咳，还是我感冒的咳呢？其实现在讲过敏，就是其实没有很严重的那种像头痛啊、喷嚏、鼻水那种严重的，就没有其他症状，就单咳嘛，对不对？可是，在过敏的话，比较早的中医来讲，那个叫略受风寒。略受还是有受风寒，还是有受风寒所以我自己门诊上面有个经验，就有一个高中妹妹啊，她每天早上过敏，妈妈硬把她带过来，她很不愿意来看。好，后来可是那时候寒流，我记得那时候10度、11度的时候，她穿个小热裤这样，短裤这样。她体质这么燥热啊？不是啊，一边流鼻水一边穿着小短裤。那是自己找的吗？对，爱睡你要聊皮醉吧？对，我后来就跟那个妹妹讲，跟妈妈讲，就是说我们找一条你喜欢长裤穿，以后你不流鼻水就不用来看。了解了。好，现在时间已经快要中午的12点29分了，我们稍微休息一下，待会儿呢我会请黄医师示范一下穴位怎么样可以止咳啊。待会儿再回到我们听医生的话节目现场，听医生的话节目现场，我是主持人李雅媛。我今天为大家邀请到的呢是台北市立万芳医院传统医学科的主任，知名的中医师黄忠宇黄医师跟我们讨论中医是怎么样治咳嗽还有过敏的啊。我们现在呢现场为大家邀请到的是我们的这个气质我们的王宇凯凯今天帮我们客串一下模特儿，让黄医师来示范一下哪些穴位可以止咳。黄医师，像我们有的时候做这一行，你知道那个要咳嗽又要播音的时候，真忍得超难受啊，喵。那个时候有没有什么穴位可以让我的咳嗽暂时缓解？其实有一个最简单的说法，就是我们手肘弯弯的地方手肘弯的地方，手肘弯的地方你那个这边有一个一条大筋的偏外侧这边，自己可以压得到吗？对，自己压得到一个凹凹的位置所以刚好一个手肘横纹这边我把你的袖子卷起来一点，凹凹的位置我们一般放纸这样比较容易压到，就这地方直接压下去。你想咳嗽强压吗？对，强压下去。来，您可以帮我们贴一下它的穴位位置，就在这里我们直接强压下去。你真的想咳嗽，强压下去，它咳嗽会缓下来。就是可以忍住的。对，是可以让你忍住的，最简单的。这个是什么穴啊？尺泽。那个就是1尺2尺公尺的尺。对，泽是那个折痕的折。不是那个湖泊那个水泽那个泽尺泽穴这个。好，大家可以尺泽穴，大家可以试试看这个让它止咳效果是可以算不错，但左边右边都可以嘛。对，它肺经的穴道。肺经的穴道。好，那如果鼻涕流不停，鼻涕流不停是最简单的做法，就是我们拉眉头眉头眉头这边直接压，直接压眉头这边。哎呀，三太柱来了，直接压眉头这个位置这鼻水会容易就比较好。没关系，就是鼻心的这个眉心中间这边直接压。对，要压这么高的位置吗？对，稍微这样揉一揉，这样鼻水会比较容易停下来。那像鼻子不通怎么办呢？鼻子不通其实也是在这个位置，它把它按摩一下，让它这边的那个循环会好一点。所以过敏儿也可以捏这里吗？也可以捏这里。另外还有一个鼻子容易过敏容易轻症起来容易流鼻水或者容易鼻塞的一些小朋友，我们可以转过来。好，我们转过来一下。它的椅子是可以到的。好，来，我们这个脖子第7颈椎下，我们稍微低一下。
头在地下，头低下去这边你会看到这刚好这个脊椎这样凸起来的位置。哦，就看到2个骨节中间有一个凹洞的地方。对，这第一颈椎这边我们叫大手看得见，叫大椎穴。哦，大椎穴。大椎穴的话，这边怕风。你看我们一些小 baby 小朋友流汗啊、发热、发烫，都这一块开始先流汗，开始先热。这地方吹风很容易着凉，很容易过敏，所以这边把它保暖好。哦，你如果说一直鼻水一直流是停不下来的时候，我们把这周围搓热。哦，所以家长可以帮小孩子搓一搓，对，就是2边把它搓热，这样他鼻水会比较容易停起来啊。然后早上起来如果一直在流鼻水不停的话，这搓热也会有帮助，鼻水会比较快停下来。另外还有一个做法很简单，拿吹风机直接吹。哦，直接拿吹风机吹啊，吹热这样就好了。以前有人跟我讲说，你吹风机吹膝盖。他说这样很好，吹膝盖到底是为什么？吹膝盖，因为我们下身会比较，因为循环到下身的话会比较差的时候，它如果吹的暖的话，循环会改善，人也比较不会冷。凯凯有没有过敏？有。好，那回去拿吹风机吹。好，那这样我们今天的穴位示范就到这了。最简单就是这样。最简单就3个穴位。好，我们复习一下，就是手上这个是止咳的，对。然后这个另外背后那个大椎穴是止鼻水的，咳嗽它也可以用。一些过敏的，我们说一般过敏的咳嗽，它也这边大椎统管一些感冒风寒。哦，大椎统管感冒风寒，对，就这一个区域。所以我们只要在不烫伤的情况，用点温风吹也是可以的。对，就让它暖而且说感冒的时候也会冷啊，会怕冷。那你什么姜汤喝效果也不好，衣服穿也不好，直接吹这里。有没有什么退烧的穴？有的时候小孩子退烧的穴，其实退烧最简单就是手指大拇指放血。大拇指放血啊，就是我们这个少商穴，我们这个尖端这里直接那个刺出血。好，这个有点侵入，我们就不教了。好，谢谢凯凯。好，那我们再继续来讨论这个止咳的问题哦。好，我们刚才讨论这个痰的颜色哦，那这个痰的颜色跟我的饮食的地雷食物有没有一些影响性？有时候你如果吃的比较甜的东西，它可能痰会稍微黄一点，因为甜的东西它还是比较容易造成发炎的这种现象，对。那这时候它可能会变得比较黄。那你说刚刚讲说我们有些寒凉水果、寒凉蔬菜呀，吃多的话，它属于比较寒冷的时候，它痰可能就会变稀变轻。那有没有什么是特别润肺止咳的东西呢？像我知道就是百合嘛，大家都说吃百合对肺好啊。对，百合像我们刚刚讲说那个像杏仁啊，杏仁，对，杏仁最简单，杏仁杏仁可是它有一点因为我们中央的杏仁属于北杏，它比较不好吃。那我们平常吃的杏仁果，我们那个杏仁小鱼的那种是北杏南杏，那个应该比较偏南杏。它是不同种的东西，所以都叫杏仁，它其实它是不同品种的东西那个东西它本身也营养但是它会比较造成过敏所以你说有些坚果类很营养，但是它容易过敏。那所有的坚果都会过敏吗？花生，然后花生其实是很强的，花生是很强的过敏源。所以如果你有过敏的话，你花生真的是要考虑一下，真的要特别考虑。像我自己也是一个门诊经验，就是像那个有湿疹的小朋友啊，会气喘的小朋友，其实他调养理的蛮好的。那是回阿公阿嬷家，阿公喜欢吃花生嘛，是这个纯素加这个金孙啊，然后隔天妈妈就又带过来了，又喘又痒的。所以过敏体质的小孩其实不适合吃花生。对，花生可能要很小心啊。那另外像那种夏威夷豆啊、杏仁果啊，这些是腰果啊。那因为这些坚果类它是比较油脂的东西嘛，它有些滋润效果。可是就是说，很多人都以为说吃中药不能吃什么，其实不是。你这个吃了，你如果会渴会喘。那就不能吃啊，所以你自己要测试一下。对，因为有些人确实对某些东西比较敏感。那一般的话，坚果类它算是比较燥。
比较燥，它比较容易咳嗽这样。好，现在的时间呢已经是快要中午的12:38了。我今天为大家邀请到的呢是中医师台北市立万芳医院传统医学科的主任黄忠宇黄医师，跟我们谈治咳嗽还有呢治过敏的问题。咳嗽我们已经谈的差不多了，待会儿我们要来讨论一下怎么样来治过敏的相关问题。待会儿再回到听医生的话节目现场，记得订阅我们 iCare 爱健康的 YouTube 频道。这个听众朋友，如果你待会儿呢也有一些中医方面可以解答，特别是我们今天的咳嗽还有过敏的问题，都欢迎大家呢待会儿呢可以在留言板上留言。45分以后我开现场call in专线到时候也可以打电话直接来请教我们今天邀请到的黄忠宇黄医师。另外我预告一下，明天我们要讨论的是睡眠呼吸中止症，明天为大家邀请到的医师呢是长庚医院睡眠中心的主任庄立邦庄主任，会到我们节目中来。好，我们继续来讨论那个咳嗽跟过敏的问题好，我们现在在药局啊、中药房啊都可以买到那个川贝枇杷膏它已经算是一种中成药了。那是任何人都适合吃这个吗？川贝枇杷膏？川贝枇杷膏主要它比较甜嘛刚刚讲说肠胃比较弱的人他可能吃多会容易生痰。可能会比较不合适另外还有一点就是说，川贝枇杷膏它其实可以冲热喝。要冲水的它如果有人是直接拿个汤匙舀一瓢到嘴里，它会比较滋润喉咙。对，像我的话就会打喷嚏，不知道为什么。因为它本身它有一些精油东西，它会直接往鼻子去，所以大概有一些刺激的作用。那打喷嚏那个是正常，那个没有关系啦。但是你用热水冲以后，它那种往上呛的感觉比较没有但是它的那个吸收可能会比较好吸收，因为它水溶的东西还是人会比较好吸收。所以正确的做法是应该把那个浓浓的川贝枇杷膏用热水搅开了以后再喝，这样效果就是轻微的感冒初期一些轻微咳嗽的话，这样效果会比较明显一点。可是因为它主要它还不是一个治感冒的药，它是感冒中后期的一个类似一个滋润调养的东西，所以真正感冒初期的时候，它川贝枇杷膏它的效果可能没有到那么好。它如果一些小症状哈，你就冲热喝，也许可以把它缓解掉。像这种老人咳怎么办？我们家有些长辈，他就是会一直清喉咙，然后呢，咔咔咔咔半天，咔出一口这个像口水一样的东西，泡泡的痰这样子。那这种怎么办？中医有办法调养吗？可以，老人咳药我们要先了解他们一些慢性疾病。哪些慢性疾病会咳嗽？慢性那个我们说心脏病的时候，会心肺功能受损，会连带性的影响的时候，它的呼吸道的一些敏感度会增高嘛，然后可能就是你的咳嗽就容易出来，这是一点。他老人家消化比较慢，他东西食物的蠕动差，积在肚子里面。我刚才讲肚子积东西都容易刺激一些肠液胃酸分泌，那个也是容易咳嗽。这我们最常见是这两种情形大概是这样这就那老人咳要怎么样调理呢？我们在饮食上面可以做什么？饮食上面的话，基本上，老人家有时候因为比较容易口干舌燥嘛，口干舌燥很喜欢，有些喜欢吃比较凉性的东西，这个点呢，我们可能要注意他不要吃到太凉的。这是其中一点的然后就我们要追溯它的原因。他如果因为肠胃干的关系的话，我们从肠胃去处理它。如果因为他其他一些我们说心肺功能一些慢性疾病的话，我们要把心脏功能把它强健起来。好，所以就是咳嗽它只是一个症状，你要找到它反映出来的病因到底是什么。是。好，那这个咳嗽上面也是一种过敏表现其实黏膜对，因为咳嗽就是说我们呼吸道，尤其上呼吸道最直接接触就外界冷空气，你冷空气一接受一刺激的时候，我们黏膜就会收缩，就会紧张。那如果我们的收缩我们这种调控能力比较适应能力比较差的时候，就容易咳嗽。这个就是所谓的过敏那接着就讨论一下三伏贴吧。三伏贴其实就是大家都盛传这个每一次一到了夏天，大家就看到那个中医诊所门口都挂红符，说开始三伏贴了。为什么一定要夏天三伏贴呢？我不能春天就先三伏贴，秋天三伏贴嘛？为什么非得要在夏天，而且一定要那几个日子呢？三伏贴夏天称三伏贴，冬天称39贴，所以冬天也有。冬天有一个叫39贴，都是为过敏吗？都是在做过敏的，这两个都做过敏的。那为什么三伏贴是三伏天温
灸穴位服就最贴，热的时候，对不对？对，那时候最热，而且你会发现三伏天那几天，气温是恒定的。比较不会忽冷忽热忽冷忽热哦，春天这个波动好大。对对对，夏天有时候你傍晚下个大雨，有时候温度也会降。可是刚好那几天，那像三伏天大概是1个半月，将近2个月的时间，1个半月的左右，是特别稳定的。那时候天气就是那么热，好，这个时候比较不会感冒。哦，原来是这个考虑。最简单就我们不会受到环境那个身体在一些生病一些变化，所以这时候你做一个穴位治疗的话，它治疗效果会比较稳定。哦，那三伏贴为什么一定要贴3年呢？我就今年贴1年，我是不是就应该减缓了？为什么我明年还要来，后年还要来？很多人就想说，哦，那中医师想赚我的钱。不是这个啦，三伏贴3年，其实，我很不好意思的讲一句，最早的三伏贴记者会其实是我开的，大概将近20年前我办的。那时候是医院只给3年的经费，所以我们3年的研究报告说三伏贴效果很好。然后你要来贴3年啊？不是为了要贴3年，所以医院只给3年经费啊。哦，那我们就只能做3年，第4年就变成说，那其实应该是年年三伏贴，年年都可以贴。然后冬病夏天就来预防。对啊，夏病的话，我们冬天的39贴就可以做。因为其实39贴三伏贴的记载最早是在明朝的文献。他明朝文献记载，这个原本有人说三伏贴，它原本就是治过敏吗？对，治过敏啊，对啊。然后有人说小朋友可不可以贴？三伏贴原本是给小朋友用的。那小朋友不喜欢吃药啊，然后又有一些老师在那边感冒不舒服。我以前带小孩去贴，他就觉得好烫好烫，他不要。对，就是这一点。它是一个热性药材，刺激穴位。类似灸疗，它是用药材去灸，好像那种过敏儿每天早上那个要擤掉30-40张那个卫生纸的那种小朋友，对，三伏贴有用，它绝对是有帮助。那除了三伏贴以外，怎么样让他不要早上起来就一直打喷嚏、一直流鼻水呢？我刚刚讲说，那个所谓这边护起来一点，另一点说感冒就是所谓的略受风，过敏就是所谓略受风寒。略受风寒最简单的做法就是你把衣服穿起来啊，不要被风，不要被寒气受到。他就不会有这种现象啊。最简单的这一点。这个小 baby 出门的时候，很多妈妈都会给他戴个帽子。这个戴帽子有必要吗？小宝宝？戴帽子就是怕那风，因为小朋友那个最主要这一块嘛。我们敢说后面大椎的这一片东西，其实从那个我们的那个脖子底下的这个风池，一直到大椎，就是我们的那个脖子跟那个枕骨这边接触的这个位置的地方，这叫风池穴。这段地方最容易受寒，所以戴着帽子挡风。我还以为是肚脐嘞。肚脐是另外一个容易受寒。因为不是小孩子说你哪里不盖被都可以，肚子一定要盖起来。因为肚子不盖起来就要胀气拉肚子。所以肚子不盖起来就会胀气拉肚子。对啊，后面不盖起来就过敏流鼻水。以前那个阿嬷都跟我们讲说，那个斗宅不能随便挖了会落塞，这真的假的？就是它刺激肠蠕动啊，因为那个斗宅直接通到肠子去嘛。在刺激肠蠕动啊，最简单刺激肠蠕动，而且斗宅它很敏感的。斗宅真的不能随便乱挖。对。好，我今天呢，这个待会儿要开放现场call in专线了，因为跟黄医师聊太高兴了，所以呢，45分开，我们待会儿48分再开。我们现场call in专线是02-2501-6364，02-2501-6364。听众朋友呢，如果你有中医可以为你解答的问题，都欢迎你待会儿呢可以call in到我们听医生的话节目现场。今天为大家邀请到的是台北市立万芳医院传统医学科的主任，知名的中医师黄忠宇。黄医师，待会儿再回到我们的节目现场。离开之前，记得要帮我们订阅我们的 iCare 爱健康频道。我知道在网络上面已经有好多问题在等着我们回答了啊。另外呢，听众朋友，如果你有问题你不太喜欢用网络的话，你也可以直接打电话 call in 到02-2501-6364，02-2501-6364。好，我们刚才网络上面有题目还没回答，对不对？我们要不要先回答一下网络上的题目？好。你跳太快了，我来不及。好，请问一下黄医师，姜汤上午空腹喝可以吗？其实可不可以看你个人啦，看你的体质，对不对？你喝如果没有不舒服，基本上是 OK 的啦。好，3个礼拜前支气管发炎咳嗽咳到不能睡觉了，我看2次医生，吃了2个礼拜的抗生素药，现在偶尔还在咳嗽，是因为我没好吗？
也有可能就是后面的那个黏膜修复还没完整嘛，这个用中药去做一个调养修复，这是会有帮助的，会有帮助可以用中药来调理。好，我们接第一位听众朋友电话，你好，请说。主持人黄主任好，那个穴道按摩算深层皮肤的按摩，年长者在家可以像练瑜伽的方式来保养身体按压吗？第二个问题，刚刚提到可乐加的坊间都是用沙石加盐巴，这样效果一样可以治疗咳嗽吗？一般沙士加盐巴是那个中暑啦。是丢刷啦，丢刷比较多可乐它原本它是热的可乐，它是一个感冒药啦，是这样不太一样的地方。好，它也不是止咳啦，它就是治感冒啦，治感冒的，好，所以可能有点误会了对。他说年长者穴道按摩有没有问题？穴道按摩其实并没有关系啦，只是说。有没有需要这样子一直按啊？没有症状，你没有不舒服，你就不必按。对啊，你做瑜伽让自己生长，让自己那个气血循环好，应该会比一直按它会好啦。好，我们再来，请问一下医生，为什么年轻男性才30-40岁，会常常要急着有变异不受控制就变出来了？这我怎么缓解啊？这个很罕见了怎么会有这样的状况？会不会有时候有一些比较容易紧张的人？你是说大肠急躁症？对，大肠急躁我们就用急躁来处理。大肠急躁中医也是可以处理的，可以处理。好，我们接下一位听众朋友电话，我们现场专线0225016364，你好，请说。我们在听。你好，请说。是的。那个，我想请问两位好。我就想请问一下，我的肚脐每次我用手指抠一抠，好像感觉就有这异味、有臭味，肚脐的地方。那另外第二点是，老公晚上吃葡萄吃很多，半夜都不能睡觉，一直抠，一直咳。那他是在去年7月份就开始咳嗽，可到现在一直没有好，还是在咳。那晚上他这几天都在吃什么老姜加红糖在喝，请问一下，这是不是又加速他的咳嗽的感觉？好，两个问题。谢谢。好，第一个问题，他说他喜欢去，其实肚脐也应该不要抠吧？不要抠啊！本身肚脐那脐垢本身就是可能会有一些身体的体味、异味在啊。我想这个应该是主要问题在这里。好，那他吃葡萄，其实我们并不建议说晚上吃太多水果，因为水果本身一些果浆的话，会容易造成一些，就是说我们的一些刺激啊，包括肠胃消化不好。我刚才讲说，肠胃消化不好的时候，它容易生痰，它就一直要咳啊。所以你晚上根本不要吃那么多水果。对。那他晚上跑去喝红糖姜汤，这个他是为了是治热咳嗽去喝红糖姜汤。我们讲说那个，如果说他那个喉咙是比较干燥性的，这个姜汤就不合适啦。然后就因为肠胃比较不适应的时候，他喝那个糖，它容易生痰啊。它一样还是渴啊。所以你试着你的饮食调整一下吧。不要在晚上吃这么多的水果呀。好，再来，请问一下，我有干燥症，经常夜咳，我该吃什么？风湿免疫科的医生要我多喝水，这样又会有夜尿的问题，我睡不好，我该怎么办？刚才黄医师有告诉我说，其实中医治干燥症效果不错，那您怎么看这个问题？因为其实干燥症夜咳问题有可能是黏膜干燥的状况，太干了。不好说该吃什么啊，有可直接治疗，中药治疗效果是蛮好的啦。因为喝水喝多夜尿，因为高燥症基本上到后来是属于一个虚症。虚症的时候你就身体比较虚，肠胃比较冷，身体非常觉得燥，可是你身体是寒的，是冷的，所以你喝水喝多一定尿尿就多。所以可以用中药来调理哦。好，我们这个轮流两边回答。我们再来接听众朋友电话。你好，请说。是我吧？哈，是的。不好意思，我再请问一下，我刚强调说，我肚脐，平常我这样洗完澡，我肚脐抠一抠，都是一直有异常的味道，有臭味。我就不晓得，请问这是什么原因？那老公的是去年7月份就一直咳嗽。看西医、看中医，
2种药都在吃，可是一直没有好。好，了解您的问题了啊。我们刚才就第一个给您的建议就是肚脐不要抠啊，这个事情是刚才黄医师特别强调说，肚脐眼不适合拿来抠。那肚脐眼需要清洁吗？适当清洁应该的啦，哈，但是也不需要把不要一直习惯性的去挖。对。那肚脐眼的这个臭味有没有可能是有什么体液渗出来，或者是感染呢？怕有这个问题，这个可能要感染或皮肤科那边请教他们看怎么样处理了。那他说他先生的叶壳都好不了，叶壳这个可能就要治疗，不是自己吃东西了，可能另外。你必须要就医了，因为没有看到您先生的这个所以你必须要自己去中医诊所，让人家把个脉，看一下你到底什么原因造成的叶壳啊。但是晚上吃那么多水果，确实是可能也是会造成这咳嗽的问题哦。好，请问一下，我早上起来冷的时候碰到冷水我就打喷嚏，这有什么办法改善？这过敏吗？对啊，过敏啊，最简单就不要去碰冷水嘛，就用温水啊。用温水。受寒的话，一紧张它就喷嚏就出来啦。所以这个气温跟过敏发作是非常。所以体感温度跟实际气温是有差别，有些人对体感温度会比较敏感，这些人的话，可能我们就不要碰到温差太多的东西。好，请问医生，6岁孩子睡觉的时候嘴巴打开还会打呼医生说他过敏了，请问中医可以治这样的情况吗？我平常该怎么照顾他？注意什么？他张嘴打呼的话，是不是考虑他是不是有鼻塞问题？过敏性鼻炎？对。那我们就处理过敏性鼻炎。这个过敏性鼻炎中医治疗效果好吗？应该是不错，我经验是有帮助的。就是纯粹用药物嘛，不需要用到什么针灸。最简单就是3伏贴3伏贴3九贴对3伏贴3九贴对啊。好，我麻烦网络上的听众朋友，你可以稍微等我一下，因为我们广播的时间到了。待会儿呢，我会再请黄医师稍微留步，我们再回答2位听众朋友的问题今天非常谢谢万芳医院传统医学科的黄忠宇黄主任接受我们的访问，谢谢黄主任，谢谢您，谢谢。好，不要忘了明天中午12点05分准时收听听医生的话。明天我们谈睡眠呼吸中止症。好，明天中午见喽，拜拜。